大家好，我是小康啊。看到我们这边正在下大雪啊，今天没什么事儿，然后就把我这2条狗撒出来玩玩。它们也是第一次见到雪啊。这种狗呢，它就不怕冷，因为它的原产地是俄罗斯嘛，就是比较抗冻的一种狗，所以把它们撒出来，让我们看一下。第一次看见雪什么感觉？它们好像在吃。这只名字叫将军，是一条公狗。这是黑妞，大家都比较熟悉了啊。这是条母狗，配上种估计有10多天了吧。上一次配上种没有怀上，没有生小狗，这一次不知道能不能生小狗。我这边连续下了1天了嘛，估计今天还要下1天雪，地上全部下白了。将军。然后大宝在这里面，这里面还有一只虎斑呢。看一下，这只虎斑呢，因为它总和将军打架，就不一块放出来了。现在后腿还瘸着呢。今天就先撒他们2个出来玩。好长时间没有放出来了，因为最近我一直没在老家，是我爸妈在养。今天就撒出来跟他们玩玩吧。身上一会儿就下的雪白，那院子里面去了。把这大宝也放出来了，他俩不打架了现在。然后他也在吃雪，这3只。这3只里面，反正是黑妞的年龄最大，现在是16个月，然后大宝是14个月，将军也是14个月，都是1年多一点的小狗。大宝的腿打架还没好啊，还瘸着呢，还不能挨地。然后将军的前腿是最近刚好，稍微有一点瘸，不过好多了已经。这是渴了还是怎么回事啊？吃雪，除了黑妞不吃。哎，刚说完，这3只狗。在地里撒欢儿。这家伙从出来就开始吃雪，从我家门口吃到人家家门口，雪地都让你舔平了吗？将军，这家伙瘸着腿还要找别人玩，他俩都不带他玩了，他这行动不便。回家下大了，不行，我要淋湿了。走，回家，黑妞。3只狗很听话，嘴里吃的啥呀？过来，妞，黑妞，过来，到我跟上来。哎呦，喝脏水。将军呢？将军。带他在家门口玩一会儿吧，地里面祸害的太厉害了。妞，再玩一会儿就把进笼子了，身上全湿了，等一会儿再感冒了。
跑了一会儿，大伙的腿能挨地了，还行，好多了。这将军的腿上的伤，我看一下啊，让大家看一下腿上的伤，看一下，这里还肿着呢，不过好多了。然后脸上这长好了，这脸上这大口都长住了。大宝脸上的伤也好了，这是腿上的，脸上没伤了。走开，不要动我啊！好啦，今天的视频呢到这里也就结束了，感谢您的观看，我们下期再见，拜拜。